各位同事，我即马开始上课啊，请大家起立。今日大家请坐。各位台湾民政府所有同心，大家平安，真欢喜！第一，咱看到遮济人吼来参加咱即届所有的即个关心咱的国家吼，实在是真欢喜。因为咱伫台湾发生过代志，咱足济足济，大家若讲到讲要接政权，咱就拢会感觉讲，但是有影无？咱敢有法度？咱拢会问足济。问题哈，到底会杀你还是袂杀你？但是你若无去甲行，你拢唔知道是有法度还是无法度。这就是咱这节课哈，咱大家会当冷静啊来同齐思考哈。第一届我正要甲大家分享的，就是讲咱伫最近的新闻，伫这个十月二五。前后几天，咱拢有知影有一个代志发生。这个代志发生，就是讲，唔是你讲十月二五迄天的日子啦，吼，迄是本来就骗人。啊，毋过，伫十月二五之前有一件代志，你讲到台湾的司法，有一个江人生案，唔知有印象无？吼，周人生啦，咪哈，周人生哈，这个物件哈，对。这个案件哈、官地一判决的时阵，有足济足济人拢总转去予判决，连迄个主任检察官，结果拖几年，拖经过十八年了后，转甲判决讲哦，啥物人有罪，啥物人有罪，啥物人有罪，当三个拢出来时阵，你敢知第一个予判决迄个人已经八十外岁啊，啊已经你若徛起来吼。你爱甲斗杀，啊无伊可能袂叮当。啊，过来就是讲第二个嘛，已经连叮当连徛起来都无法度啊，坐轮椅啊。啊，这种的拖过这种官司吼，做人身案拖过遮久的时间，然后判决落去，啊，然后十八年过啊，请问这个刑法对一个人敢有意义？咱台湾人就是安尼吼，本来。国庆日吼，流氓政府因咧讲个做国庆日、国庆日，有一个叫做江国庆，当下因啊调查清楚，你想一个人的性命要用偌济时间去甲买倒转来，无法度。但是判决落去了后，判死刑，啊，然后拖过，经过差不多二十多年，伊妈妈为有目屎哭甲无目屎，啊，财产卖了了，结果才发现讲，原来这个江国庆是讲。冤枉的，啊，已经白拖二十多年，是安那歹人拖过十八年，伊免受到刑罚。但是咱啊台湾人是安那同款，白一个案件，安尼判落去，啊，就随死刑，连还得当个机会都无。啊，你敢知影讲拖十几年遐个人，遐是啥物人？第一，一定有关系。所以在这要跟大家讲的，就是讲，咱看到台湾的司法这么不公平以外，咱拢真爱看一个物件。会记得囡仔若看到迄个一个面乌乌安尼判案的时阵，大家拢一直甲看，哦，这个人真好真好，哦，这就是你看中国迄个一个宋朝一个姓包的迄个乌团迄个吼，哦啊真好判，哦啊判甲真厉害，啊大家拢一直甲看伊的细节，大家咧欢喜是啥物？欢喜讲哦，这个包公哦，拢唔惊这个宽赦照判啊，所以总共总咧讲究的就是讲这个宽赦，你安那甲对抗遐宽赦，还是讲对抗遐有钱人啊？大家看甲咱心内欢喜啊。毋过你甲想外国敢无咧搬这种戏？外国所搬的戏拢是啥物？外国所办戏，拢总是咧对一个案件去安那追查好详细，伊无咧描写着讲安那甲这个有权利的人对决，伊无写遮，伊是感觉司法就是独立，你唔对就是换人。
就是爱做你个菜馆。所以伫咱足济物件内底，台湾拢常常互这文字开始安尼变来变去，变来变去，变到咱已经到底要相信啥物拢唔知，到底咱是倒位人嘛拢唔知。咱咧追求台湾正确个地位，咱会方答案一句话，就是咱等下要探讨真济真济，伊要甲你抹黑，要甲你用足济方法甲你讲骗。最近，咱嘛知影讲新闻内底，咱的油内底拢总爱，吼、哦、哇抓到拢哇，逐项逐项拢无一项会正确的，啊这咱唔知会烦恼未？我甲看吼，迄大家油大概拢有食到啦吼、哦，包括我嘛食足济，问你食到则讲哇，啊这油呐拢安即型诶，啊到底是要带种，吼、哦、哇大通啊是啥物啥物拢总有啊，结果迄、那个。迄食品安全局才公布一个消息，甲咱讲，即嘛，恁若油品内底油品哦吼，注意油品，若要卖出来，爱标示这个物件有迄个成分无？就甲咱讲，你卖涂大油，你爱标示讲啊内底有涂大油，咱足侪油拢无安尼，吼、哦、啊，咱这涂大油内底无含涂豆，啊物件有诶内底拢无，伊讲。伊就规定来，即摆啦，啥物物件拢总爱照安尼来做，啊，大家就讲哦，安尼政府有咧做代志哦，吼、哦，是毋是有咧做代志？有啊，你看伊即摆甲你规定，你爱表示清楚，这敢是解决的办法？唔是，伊应该爱去最终源头遐，到底是为呾进口这个非法的物件入来做诶，安尼才是甲挡会掉吧？但是伊用这个方法啊，你有标示，我就甲你准算。啊，结果那油类拢爱吼，油的拢爱标示。好、啊、像想来想去讲啊，唔对啊，啊即马有一项物件都讲骗啊。你去买一项物件，绝对伊甲你骗。就是啥婴儿油。哦，婴儿油内底够含婴儿的成分，无啊无在讲骗。啊，大家就讲对，这嘛讲骗。哦，啊，大家就开始用骗，安尼一直骗，骗到落尾，你有感觉讲，只有像咱台湾民政府咧追求的路同款无？咱咧讲，台湾民政府这条路，就是要走向咱后边要执政的路。但是，大家拢讲，敢是安尼？哦，啊，你咧讲骗，啊，毋过咧骗的当中，第一，你若歪去了解和清楚。是安怎？咱有一个台湾民政府，有个人嘛拢甲我问过，吼、哦，讲哎、欸，你台中州长你是安那？你安那来？这个头衔是安那号安那来？是美国给你的吗？我讲唔是嘞，啊是日本，讲唔是，啊是家己方的，嘛唔是。你讲三项，哪一项才对？无一项对，因为我怎甲伊回答讲，这个头衔。唔是官的大事，是责任区域。那伫台中州的，包括伫台中州的区域内底，咱若要了解台湾的地位，我拢爱有义务去解说明。这就是这个用意呢。好、哦，所以这个用意咧，甲咱讲，咱唔是唔对，咱是去学用真济真济中国国民党甲这个流氓政权。伊用足侪物件，甲咱安尼变甲讲，到底咱是虾米人？咱唔知倒位。过来，伊用真侪物件，互你知影。咱看这个物件哈，第一项伊用梦做，吼，就是讲袂记你祖先。啊，请问咱的祖先，咱最两天上课，咱拢知咱的祖先对倒位来吧？咱绝对甲中国无关系，这100%。但是，这因足厉害。你敢会当讲，头毛若乌的，目睭若是乌的，啊皮肤若是黄种皮肤的，就是同一个祖先，同一个政府，无安尼吧？所以伊伫只用这个咱背做吼，伊讲咱若台湾要追求家己要。做政府，家己要追求接政权，这就是叫做背祖。啊，你敢不知道背祖的罪孽偌重？
当然未判刑啦吼，啊嘛未抓去关，啊毋过会安怎？啊，心内甲你吓落去吼，你著惊死个，讲哎呦，啊我安尼背骨毋知会去哦，祖先甲我谴责哦，还是安怎吼？啊，我是咪吼用种足济方法啊，互你变，互你惊，然后你怎毋敢讲啊？嘿啦，咱个看咱卖执政啦吼，咱著互中国管就好啦。啊，其实有真济人心内无愿意，啊毋过嘛是要买。你敢无感觉咱台湾？在最近内底，我有发现到讲，那真正一神袂惊，爱惊鬼，哎，足奇怪，袂惊真正神，暗过会惊鬼。你甲看，伫台湾内底，每一届那进入这个七月时阵，大家拢惊鬼，鬼安那甲你定伫，你就讲啊无法度啦，啊伊就较歹，啊拢顺伊。啊！毋过我看足侪人来去拜拜，拜迄讲叫做神，啊！若拜拜若无欢喜，听甲断掉，吼、哦，即身甲换掉，无效。安尼咱就较贵较大呢。所以伫用着即种个办法，互咱个第一届，咱受着即个教育内底讲，即只要是他某共款共色共种个，就是共一个政府，敢是安尼？毋对哦，咱爱清楚。这个政府绝对无可能，啊！无，请问你吼，咱作者孔子伊倒一个国家的人，你讲中华民族唔对，伊拢唔是。你若甲问讲，爱无你啥物国籍，伊嘛无得来回答。吼、哦，所以咱就是被这个物件内底怎废去，用着祖先这个物件。第二项。吼、哦，所以你甲看讲，伊用着台湾人拢是乌目睭、黄皮肤，拢是炎黄子孙，拢是中华儿女。啊，咱若听着即句话了，咱拢毋敢去变，敢是安尼？啊，若安尼讲起来，英国人迄嘛是美国嘛对英国出来，应该背做。啊，足济国家伫欧洲，真济国家，尤其伫纽西兰迄个国家，原地因是倒位个土地，因是伫英国统治。马来西亚嘛，全部差不多拢英国，吼、哦、啊！迄间因家己成立一个政权，因还敢有讲全世界有甲谴责无？无呢？英国脱离英国，纽西兰、澳大利亚、加拿大，哦，即个国家拢一位一位一直起来，因拢家己管理家己，请问全世界有甲讲啊？你背骨？无人安尼讲骂，啊！伊家己敢有讲啊？阮歹势啦，阮安尼讲背骨较歹势，有安尼无嘛无啊？是安那咱台湾人就爱变安尼，吼、哦！啊，若讲同款，日本伊讲中华民族的人，中华儿女，哦，咱的历史嘛，教育一个故事，伊嘛甲咱骗，伊讲，你知影日本皇帝第一个啥物人？叫做启弘。徐福，吼、哦，啊、哦，对吧？吼，啊，徐福是为倒来，讲为中国去变较早一个秦始皇吼，啊，叫伊去找一种药啊，怎规定安尼过去？我甲你讲，根据我知影，秦始皇伊即种有法度统一整个中国，吼、哦，毋是中国，迄阵无中国，伊有法度甲伊国家伊领土拢甲统治起来。佫制定这个度量衡单位，你想这个王是空空还是戆戆？伊头壳真清楚，但是伫咱写起来话，变作讲，这就是暴君啊！当然，迄引导代志，又暴力无暴力，咱唔知影。啊，毋过实在讲，伊到派一个人过日本东瀛迄个所在，要求取长生不老的药啊！啊，结果讲日本嘛是啥？嘛是中华儿女，伊嘛安尼甲咱讲，但是实际上唔是安尼，吼、哦，啊无日本那歹讲伊嘛中华儿女，安尼都袂，咱都免相怕，吼、哦，所以这就是一个，予咱一直变作讲，咱会废弃嘅物件。过来第二项吼、哦，第二项甲咱讲嘅，第二项甲咱教育嘅，吼、哦，来，往、哦、下一页吼、哦，来，分裂民族。
伊甲咱讲一句足重要的代志。咱常常囡仔，我听来听讲啊，外省本省，啊，结果我拢会想讲奇怪，外省啊，咱都干那一个台湾，啊，哪有个外省？啊，外是外对倒位去？啊，倒位是啥物所在？所以拢唔知影。但是伊用着讲，台湾嘛是中华民族两行都甲独家能共款。伊讲，咱那是吼。去甲分裂的时阵，伊就讲咱啥物货？咱的分裂族群，哦，这个罪过真重哦。啊，毋过伊咧甲你欺话时阵，伊敢有甲你讲？咱族群满咧冤家，有安尼无？无呢？我看到因迄对外来政权的人，因咧伫咱遮，吼、哦，咱遮咧食头路，还是你看规个公园咧吐鸡子咧咧牵狗啊，拢总是迄种人。我嘛捌问过一个，伊甲我讲你是啥物单位咧做工课？我讲伯伯你在哪里工作？伊讲甲我讲伊伫公所，讲哦那很好。啊你做啥物工作？伊甲我讲拉国旗的。我讲啊这嘛工作？吼、哦，伊讲啊你做什么工作？伊讲拉国旗的啊。我讲哇国旗，啊就下再甲扭起哩，啊唔过甲收落来，安尼这就你的工作。哦，啊，一个月领足侪钱诶！哦，这种工课我上够做。领导闹这种课，请你甲我讲，我甲你做专业的服务。吼、哦，免费，免免费啦吼！同款迄个钱，我逐工甲你扭啊，害去，机啊害去，我甲你换新呢。哦，这种工课，咱的大学生敢袂晓做，真牛！但是在座的台湾人，你敢有法度去做着这种工课？你永远无法度。所以用到咱这个矛盾的冲突，咱嘛无去思考，是安怎？咱咧讲拢讲，咱唔好种族分裂。咱啊每一届咧讲到二二八的事件，咱就讲啊，古咧撕裂族群问题，伊甲咱都唔是同款的，啊硬连做伙，啊一直甲咱吞打。啊，毋过咱啊咧讲的时阵，吼，伊讲甲国家认同、甲民族认同，拢甲男男做一伙。民族同款，甲国家敢有共个？咱若要讲起来，英国甲美国这两个族群有同款无？同款。古早美国是为倒去个，为英国安尼分过哦，吼。啊，哥伦布发现这个新大陆了后，结果伊则英国啊则分对美洲大陆去。啊，这种个敢会使讲因同一个种族啊，就是同一个国家？民无啊，因美国就讲无歹势，我美国就美国，加拿大就加拿大，拢无共款。所以咱爱认捌的，就是讲咱的族群袂当去防分，咱用着这个物件，咱就回去啊。好、哦，过来，嘛袂使讲啊，共款的肤色，共款的发色，啊，就认为是共一个政府，这是上严重的。吼、哦。啊，所以伊会讲啊，平平啊，要管拢爱有啥物人管？人阿咧讲吼，真济届咱来看到外围咧讨论代志，伊讲你感觉互啥物人管较好？要互美国管较好，日本管较好，还是要互中国管较好？大家拢头海海咧讲，较安怎歹吼，嘛爱互家己的人管。我讲这老人奴才做甲只招魂，这是还无人安尼吼，所以佫一种。选择，咱逐间咧甲问讲，啊，你感觉啥管较好？咱拢欠一个答案。啥物会上好？家己来管上好啦，吼。咱拢无人讲，我家己管，我拢免看你诶头面，啊，免安尼用安尼管。我家己来自治，家己来管理，家己来做家己。我对我故乡所以来诶工课，我用疼惜，安尼我有法度。所以你看到讲，伊用这两项内底，将咱的头壳真明显，怎甲咱破开这两边？啊，这两边是真严重哦。你可能未去感受到这种的感觉吼、哦。我记得囡仔时阵，大概咱学校拢讲吼，爱讲迄个啥国语。哦、我感觉迄咪国语，迄叫做。北京话，哈、哦，阿、啊、不就华语。按过学校一讲了时阵，我一届安尼去红
笑啊，去有一定囡仔甲骂讲啊，你根本不懂，吼、哦、啊，真侪人拢讲我甲骗，这是安怎讲？因为我细汉囡仔啊，一个人甲讲，我晚上吼、哦、带你去，吼、哦、伊用迄个母语台语甲讲啊，来来来，我用暗吼，带你来看空乐队，啊，这真好啊，无好。空乐队是啥物物件？咱拢知影嘛吼，咱若住台湾，咱就知空乐队就是空乐队嘛吼。但是我迄阵囡仔，我甲听做恐龙队。哇！我怎啊较紧去招足侪囡仔讲来来来，应暗吼，遐有咧做恐龙队，较紧来看。啊，真侪戆囡仔对我去看，啊，甲我讲奇怪，啊，若看几部也无恐龙。啊，我嘛讲我嘛唔知。吼，这就是误差起了后，产生了咱真侪真侪冲突。所以你会看到讲，啥伫读册内底，都爱分本省囡仔甲外省囡仔，常常爱去冤家。啊，伊来咱家，咱就爱去予伊，安尼制作，是安怎那着安尼。啊，佮感到种族无共款，就一定爱冲突嘛。种族无共款，感到一定爱冲突。咱是安那拢一直看到日本，咱若咧看到一个物件吼。啊，看到这日本的物件，阮迄个同学拢会甲我讲：“哎呦，这日本糟糕的物件，无用。”问题是，迄骗子你若无买日本糟糕的吼，迄加落电线断去吼，咩加电线？唔是电线断去，是迄支骗子断去。啊，我讲安尼，你要买，是安怎？你用日本的物件就变作日本糟糕？啊，问题是。用日本糟糕的物件，迄电线才加会断。啊，足奇怪，因为我嘛捌买过，大概人去买着迄菜篮的吼，迄加落拢断去，啊，唔是电线断的，是迄支断去。啊，所以咱讲爱用国货，哇，大同嘛讲爱用国货，啊，同拢用这个物件给咱限制，啊，问题迄物件就袂用哩。但是实际想起来，日本敢糟糕？日本是倒位看起来伊是糟糕，应该无成。吼、哦，这就是咱看到这两项对咱的头壳，甲咱破开，分这两边。啊，过来，伊佫用什么物件？这就愈严重啊！像咱拄则讲的，你若敢问讲这个关公，咱知影什么人吼、哦？这个人，听讲。唔来倒位，我嘛唔知啊。但是，咱拢知讲，哦，伊是外籍。我伫咧做兵的当中，迄时阵拢作反对咱讲了一项台独。哦，我逐工就是咧听迄反台独言论的评论，啊，都爱去上课，啊，都爱去甲兵啊教。啊，伊拢用一个物件讲，你甲想吼，迄面顶的一挂啊兵哥的。好、哦，遐个教官拢讲，你们想看看，关公他如果你台独的话，啊，你关公就变作外国人，啊，这关公变外国人，甲本国人有啥物关系？但是你看了，敢那无吼，唔是敢那这行俩。最近，伊用着这些物件，宗教的信仰，将咱的头壳骨甲拔到如死。你唔敢去反，你用反背祖先、反背父母、反背种，拢会使反背。但是呐，反背到这个神哦，偶像啊，伊就开始跟你讲啊厉害。但是咱看起来，咱的教科书内底70%-80%拢总教这个孔子的思想。这个妈祖到底伊是啥物款材料？当然，咱讲到这，咱会感觉讲，这但是真啊假？咱敢有去甲思考过？我常常咧想，这个妈祖每一年的世境啊，世来世去，世对中华，世对阮遐去来讲，每一届世过了后，阮遐地咧所造成困扰就是垃圾啊真济，粪扫真济，啊，过来这是啊个技术啊，扫扫就好啊、哦。上严重是啥？毒品。尤其对咧行迄个队伍内底遐青少年，你想，迄敢，迄若做恁囝，你敢袂？遐青少年伫遐
吼，啊，伫安尼跳，安尼跳，啊，伫啊摇来摇去，啊，伫安尼，吼，画面啊画甲壮丽百家将迄种诶，请问你诶囡仔敢袂好安尼？你绝对无爱，啊，绝对无爱时阵，但是咱啊，大概看到即种，咱拢甲认同，咱大概就去甲认同讲，哦，这妈祖吼，真迄个哦，吼，真好，所以为人，啊，毋过嘛足奇怪，既然呐遮厉害，我常常看到。阿兵哥在抽迄个单位吼，抽签咧抽单位，即马新兵训练了要抽单位，我顺咧做铺的吼辅导长，啊，大概看咧抽的时阵，我就看一个囡仔吼，一个阿兵哥阿怎提起来，讲甲讲啥咧，讲报告我可不可以等一下再抽？讲为什么？伊讲因为我拿这个符吼是妈祖的，我讲是安怎？伊讲。这人拜我若提唔到伊吼，这抽起来对妈祖去，我袂，我要等来换。伊讲你等我五分钟，我等下我随去寝室换者，我提了唔到伊。原来吼，伊阿妈唔知提几届给伊，啊结果要抽签的进程，要抽单安尼拉拉拉，啊结果一只手爱换迄个符啊吼，啊换起来甲讲，我甲讲，啊你换咧，啊一只手咧来抽，啊结果甲我讲，能不能等一下五分钟就好，伊要等伊提啥？讲我提了唔对，我提着妈祖的。我讲啊，这不是很厉害吗？伊讲无啦，这那海上的吼，会抽对妈祖去，我袂。吼、哦，伊来甲我讲，啊，结果勉强我讲好，无你等伊提。结果伊等伊提倒去的。哈、啊？哦，迄我嘛唔知倒去的，歹势吼。我知讲，迄、那个地下来底，写。为那十七个人，佫一只狗。好、哦、嘿，对对对，吼、哦！我讲啊，你这不爱相信，还佫用，那佫用一只狗来安尼抽感会钓，结果无钓到妈祖对金门去。吼、哦！啊，所以同款呐，吼、哦！所以你佮看讲，咱伫这个物件，咱拢头壳拢吸袂去，因为咱用孔子、妈祖、国父，哦，这个上严重。台湾人哦，来送你一个物件，你就甲叫声啊。送阿爸就叫阿爸，送阿公就叫阿公。台湾人有无？有啊。这个孙文就叫咱爱甲叫啥物？国父。而且闽南老爸呢，迄甲咱无关系。伊家己死的进程，也毋知伊做着国父哦。所以咱看到学生囡仔头前挂，后壁挂，迄拢是啊，佫毋是国父，毋是送老爸了，佫连阿公煞送互你。吼、哦，张公嘛，啊，再连阿公送你的时阵，啊，就头前这老爸后边迄个阿公，啊，你就讲哎呦啊，咱就是爱尊敬这两位，啊，你愈尊敬，你的头壳就开始，吼、哦，你看，咱的历史定位内底，慎终追远，咱家一直去追求祖先，追求哦，咱的历史位倒来，位倒来，但是将来无人去了解一项，上要紧的，吼、哦，历史的定位。咱的国际舞台，台湾人的这块土地国际地位到底是伫倒位？谁在人？迄拢无要紧。啊，敢若会想讲，阮的祖先伫倒位倒位？哦，迄伫迄边、迄边啊，倒一边到底唔知？所以我常常嘛咧想，古早咧唱一首歌叫做《长城谣》，伊讲长城外边是故乡，我讲哎、欸、奇怪，迄长城外边是故乡，我都冇去到迄边。这第一点，我去问阮爸爸讲，你敢捌去长城迄边？伊讲无。啊，问阿公讲，阿公你敢捌去长城外边？伊讲我规世人毋捌去遐。我讲阿祖敢捌去？伊讲毋捌。啊，祖太咧毋捌。啊，佮太祖遐咧，孔乙呐，迄拢毋捌去啦，迄伫倒都毋知。啊，迄那是咱的故乡。所以讲到遮来，咱就知影讲，咱的头壳是用一个物件甲你煎落，讲。你就是爱去做这个人脉哦，咱的故乡就是伫遐。啊，咱爱做册什么人？你若看到迄、那个，吼、哦，迄、那个华语课内底有一首歌哦，大家咧唱吼、哦。我较早去唱冠军的呢，吼、哦，怒发冲冠，拼难处吼啊。结果讲到落尾，讲迄匈奴变成我的敌人。啊，愈唱愈像，我讲奇怪，我甲匈奴一点啊关系都无。
我甲老师讲，老师，这匈奴是虾米人？伊也无教我借钱，啊嘛无闲，啊无教我有虾米冤仇，啊我那就爱哦，笑谈渴饮匈奴血，所以我太残忍，我无法度。但是伊讲，你那无安尼变做啥？不爱国？啊那你敢袂？那真正对敌人啊，匈奴甲你虾米关系？伊敢甲你操打着？敢甲你吞打着？拢无。但是咱头壳内底拢甲伊当作是咱的头号敌人，吼、哦！啊，过来，咱去看。哦，这里就上严重啊！心胸吼、哦，一开始像咱的胸，这个一开始刻落去。您敢有去想过，伊用什么办法，予咱的心胸袂空大？咱就是看到这项物件，爱真深真深的去思考。伊敢若用到一项，叫做竞争，用竞争会用造成足侪创造力。我较早拢接受到真侪国民党迄种咧甲我教，因为我是做辅导长吼，啊每一届吼，阮迄个队长吼足夭寿的。迄时若要放假，就规家拢放下，啊就好啊，吼啊该留的留，啊大家轮流就好啊，唔是哦。伊讲两个放一个，啊你想啊这两个会安怎？会开始冤家哦，迄本来足好的朋友哦，吼啊我该讲啊来你们两个放一个，啊两个就开始，我做的比你好，他做的比我好，啊大家比较，啊这比较到落尾。大家就不揪手段吼，迄手段就开始出来啊。有个人看你扫涂骹都扫好，较紧嘞，摕一挂垃圾要甲你压压嘞。啊，就讲报告辅导长，他都没有扫地。啊，你看讲我迄个拢无扫。啊，渐渐渐渐手段出来，啊，伊做完来要创啥？放假。所以，伫咱这个分化内底，咱从分化搁再分化。所以看到这，我感觉真唔甘，就是讲。是安怎两个拢优秀的台湾人，两个拢总无完秀的台湾人，两个变作敌人爱来开始，你看我袂顺眼，我看你倒单。伫学校敢毋是安尼？伫学校，咱大概那咧追求的是啥？大概那考试，大概就是咧拼金牌，吼、哦，拼冠军摕金牌。这是每一个人学校，大概就是第一名。我即马爱。对这个第一名做一个解说，咱的第一名若对着其他的人无利益，迄、那个第一名是无效的。这是予我足深足深的体会。这句话是对林肯总统讲出来：，你的财产赢过别人冠军，但是对我敢有好处？无好处，因为唔是讲无好处，无利益嘛，无意义。所以你看，真侪人开始会比较。这个比较落去，你的心胸就开始会开始刻落啊！你会感觉讲，哇、哦，这个人来比我较好啊，这个人来比我较迄个，所以咱也该注意，咱家有可能，咱有一日咱执政，咱家拢会变作是执政者。啊，执政者就是流氓政府咧讲的官员，啊，官员，咱千万吼、哦，莫去像学因迄种，爱去讲等。我官比你较大，我官比你较小，吼、哦！啊，用啊比来比去，啊，看者较大啊。所以你看流氓政府伊呢，比较内底，拢伫课本，拢甲你教落，拢甲你教落。因为伊甲你教讲，你若要过好个生活，你着爱有一个真水个，吼、哦，咪真水。你着爱开始追求看册，啊，看册啥物册拢无要紧，只要若考试有考，你拢爱读。啊、你敢袂感觉足奇怪？咱个囡仔吼，根本读较袂晓思考，伊所想个内底拢总是想讲，我只要若读册啊，考试考试啊，考冠军啊就好啊。啊，第一名啊，爸爸妈妈若看了欢喜啊，就真爽快，安尼尔。但是伊无想讲，迄考试个内容伊敢有去甲注意？伊对着成语作者作者，伊开始安尼背，一直背到落尾，背到落尾时阵。伊背了一句，
伊讲吼，书中自有车如杵，一句话啥物意思？就是讲，你若读册读到愈悬愈悬愈悬，啊，你个车就愈大台，啊，车大台代表你个官位愈悬，安尼意思。所以用这项物件甲你教育落去了后，真侪家长就开始去找啥物物件，看叨一个老师较厉害，啊，看叨一个老师较贤教，看叨一个老师有迄种手段上好个，囡仔讲个死拢无要紧，吼，只要来冠军就好啊。伊用这种就出来。我最近收到一个，我的囡仔有一个国中吼，啊，伊国中内底，迄外口补习班寄一个批来，伊甲你写讲医学院保证班，你要相信吗？吼、哦，医学院保证班哦，我看讲哦，啊，这是安怎上课？伊讲下课马上去遐集合，啊，读了等于去复习。而且规工一日安尼二四点钟内底，用八点钟伫学校，佮用八点钟伫咧读册，啊，佮用着四点钟起来做考试。啊，你想这囡仔，若考着医学院，你感觉好伊？吼、哦，伊就讲我唔知影这课本就安尼写。你若看到迄医生吼，读医学院毕业，我一概看到迄一个医生，哦，我看到这個、我真正我唔敢好看。伊哪看哪看，啊讲啊你等下，我找阮册，伊去摕一本迄医学个册，啊开始着掀。我讲啊你敢唔知？无啦，迄着背过啊袂记哩。啊哪甲你看哪甲你注射，啊讲哦啊你这个病爱注啥物射，啊底下咧编册。哇，安尼你敢敢好做落去？我看你包唔敢，我嘛唔敢。真正新闻嘛咧比较着，有个人去看喙齿。啊！结果医生咧甲操作的时阵，有一个厂商，就是卖这个机械厂商伫边咧甲讲，来安尼倒，安尼倒，安尼倒。啊！你看迄个医生咧，嘴开底下讲，我要生啊！这个当时会晓未晓？迄我会惊死的。啊！恁的医学院栽培出来就是拢即型的，啊，即种的敢有好？吼、哦！过来，咱渐渐看咧吼，咱会阁发现着讲。国家太小，哦，那讲到这個，咱就最近那去讲讲，咱台湾都要出头天，咱台湾人要开始敲锤着咱正常的国际地位，伊拢甲你讲，无可能啦，台湾只偏西大尔变啊做国家，啊偏西大尔敢有法大像你讲的安尼，吼、哦，你无看人迄边遐大地去用夹一嘴，本来笑啊去用夹一嘴。哦，伊拢用安尼甲你讲，啊，请问国家大甲小，敢就袂使你争做？吼、哦，伊讲甲咱教育讲，台湾伤小啦，袂使争做国家啦，啊，咱就开始自卑感。咱会认为讲，啊，有影，咱的台湾确实真小，啊，所以莫想想啊济啦，较紧的做啥就好，趁钱饲家己就好啊，其他拢莫管，这伤害。吼、哦，所以伊用着安尼来去了，咱拢无得。去反省，去思考讲，大个国家敢有尊严？隔壁迄地上大，你敢要去做迄国的人？哦、我若做着其他人吼，我是来讲诶，我若本在知影讲我家己，哦，我嘛感觉唔知变哪吼。迄、哦、每一届是来讲诶，你若甲迄种人徛做伙，你诶心情唔知啥物款，唔是咱咧甲轻视。是在伊个思想教育，甲予咱看到咱家己敢有尊严。你想全世界，你若去日本，每一届我若去，吼、哦、像今年年底要过去日本，啊日本迄个 Tokyo Dome 吼 ，Tokyo Demo 迄个旅馆，迄是听讲是六星级的旅馆，啊住伫遐，啊每一届若看到迄规棚迄边过来吼。哦，因个人就开始安尼哭个肿，哭个肿，哭个肿。我讲啊，恁是咧装啥？伊讲哦，因要大个房间吼，地沟爱先啊收倒来，吼、哦、啊，摊啊爱先啊收倒来，啊，当拢爱收单收单，啊，无你即摆若互伊带了遐拢无伊啊，吼、哦、啊，讲啊，伊若要用变安怎？爱摕物件来抵押，比如讲啊，你要爱热水瓶来500块做抵押金，因爱用安尼。是安那好家在咱台湾去唔免，这就是咱有尊严。
吼、哦，这就是咱的尊严啊。所以讲，台湾大势敢有牵涉到咱的尊严？因拢认为讲，哦，阮是泱泱大国，清朝就是安尼败落去的，咱敢无去注意着？因拢认为讲，哦，阮的国家安那拍安那走，你拢拍袂赢。那敢人济就是好，无得抗。好、哦，这就是予咱看到的。过来，无爱国家，哇，这上这嘛足严重的。今仔日咱台湾民政府要追求国际地位，就讲，咱若无看到爱国家的标准，哈、哦，这个爱国家的标准，你教育台湾人，什么叫做爱国家？那讲起来吼，较早老师敢讲，咱若看到国旗、迄车轮旗吼，那咧用打的时阵。啊，去甲捡起来，迄就是爱国家的表现。阮同学安尼丢着一张照相，你知影？迄我买晓，迄一届吼，迄国旗啊，迄升旗安尼，迄升旗起哩吼，啊，看到迄安尼劈嘞劈嘞劈嘞，结果劈到迄地方落来。啊，阮同学吼，同齐去捡着啊，啊捡着，我甲伊同齐捡着，伊就较紧的提起，啊讲啊，老师，我捡到这个国旗。啊，老师甲讲，嗯，这是爱国家的表现，保护国旗，我笑诶。迄即阵想起来，我感觉迄些是空的做法啦吼。啊、国号中华民国保有这两个，你敢讲把这两项保存掉，就是爱国家吗？请问美国这个国家，伊用什么行动来表示伊爱这个国家？伊用什么方法？用什么行为？来表示讲，除了用因的国旗袂使防侮辱以外，还佫有甚物物件？因教育因，我感觉因迄西点军校吼，真厉害啊！伊毋是要教你真牛，嘛咪教你读册真牛，嘛咪讲哦，要甲你教技术武功真厉害。伊用甚物方法甲你教育？伊讲，你只要对着国家有责任、有荣誉、名誉。哦，啊，甲责任吼、哦，国家荣誉、责任这三项你拢爱有。伊教育你这三项的观念伫内底，但是伫咱台湾加一项叫做啥？领袖。吼、哦，啊，加一个领袖，全部拢变作大拢听迄个无头毛，迄个就对啊。迄、那个，吼、哦，迄、那个叫做，吼、哦，臭头啊啦，吼、哦，对。所以咱大拢听伊的，啊，这敢叫做爱国家？过来，咱每一年咧唱吼，咧唱，大家伫学校咧唱这个，迄间叫做国歌。你若甲看，迄是冬瓜，迄是中国国民党的冬瓜。啊，冬瓜你若愈唱愈唱，伊甲你党啊甲国啊两个连落去。哦，你若参加就是爱国，无参加就是无爱国。啊，毋过有一届，你敢袂感觉乱去？有一个叫做陈慧芬林吼。这咱捌哩吧？一个来啊来，结果讲拢爱收收掉，啊，这都不爱国家的表现。吼、哦，啊嘛袂使穿好，嘛袂使创啥，啊，这个无严重哦。两只精神啊来，迄嘛拢爱收收掉。精神啊就来就安尼呢，精神咱知无？熊猫是安那，迄边怪咱就拢爱收收起来，迄嘛足奇怪。这就是咱根本袂使用啊，啊，家己都。淡淡掉，咱也得去压球。这就是用这个来变作咱的瑕疵，所以台湾人爱精彩的是吼，咱唔免去甲维护，因为迄根本就是假。爱精神吼，过来就是讲分化升级。好、哦，这都正好讲到吼。你讲陈慧琳来的时阵，伊签足侪无平等吼，迄、哦那个条约内底，我会记你。伊要来进前，咱是毋是规定人去甲控制？啊，控制了后有效哦，当下有效哦。迄当下吼，迄陈云林迄时阵来时阵，啊，规定人哦去甲弄去甲整，哎、啊，结果伊讲一句啥物话？伊讲一句讲甲一个马先生讲，人毋是要来甲你乱，人是要甲你斗三工，伊要来甲你买啥物物件？买流程。吼、哦，人是要来甲你买流程，咱爱对人好咧，来者是客，啊，讲讲诶，啊，佫带去啉迄个山茶吼，迄、哦那個、高山族迄内底一种酒叫做长老说话，
啊嘛一支叫做马拉松，尤其伊啉到迄个马拉松的时阵，啉落，啊讲，有史以来啉到酒上好啉，就是一支高山族信义乡农会出品的马拉松。啊，伊讲了吼，伊啉来讲这上好啉的哦，伊当下就开始讲一句话。我要甲恁订20000支，哦啊，规阵拍扑啊，啊，结果等伊订几支，你知影无？拢无订，吼、哦，所以啊，你甲问的是讲奇怪，啊，你哪会伫阮遮讲安尼？啊，等伊去讲安尼，单分林都回批啦吼，讲、哦、你不知道啊，我当下是马拉松啊，吼、哦，马拉松的话就是醉啊啦，酒醉叫做马拉松，忙伊啊啦。吼、哦、啊，所以伊伫遐是伊啉了就马拉松，所以乌白讲话，啊，即马转去精神啊，啊，佫毋是干那即项呢？去甲分林遐讲要讲定，恁的毛巾尽量做，我拢总甲你收。结果收收，你知影买几条？一条嘛无买，柳丁也无买，但拢无买。啊，来遮呢？哦啊，踢倒规路啊，逐项，你知影种柳丁偌可怜？可怜到啥物程度？当初时，大家拢毋敢消息是讲要卖好。那边土匪啊吼，结果大拢留了拢唔甘卖，但是等到伊转去，伊也讲奇怪，阮柳灯坑到要烂去啊，那拢无来卖。结果伊讲歹势，恁的柳灯，甲你讲一句什么话呢？恁的柳灯吼，农药掺了上重。哦，你知影中国的农药吼，安那怎呢？迄规粒拢安尼浸落药内底，摕出来卖安尼，结果讲。因检验起来，因的合格，咱的无合格。我讲迄些是乌白讲。啊，你若去看到高坑的柳丁，有一年全部拢光出来，落安尼个白白的，都看足水的。但是三天后，你会看到足艰苦的。迄食的物件安尼放三天，互烂了了。安尼，你想台湾种植迄柳丁，遐尼水，啊遐尼好食，啊结果一个土匪来甲你污安尼。啊，一个毛巾嘛，无甲你买甲一条，啊，逐项拢用骗的，吼、哦，这就是讲，咱省级分化了后，开始拄咧开始有利的咧，甲你讲利的时阵，讲啊，咱就拢家己吼，咱无冤家，但是若了，你就惨啊，迄你的代志，吼、哦，过来，哦，这项嘛，都咱拄仔讲过，大概，阮阿妈若交代我去买迄、那个。其实吼，拢甲讲，你爱去买迄 Made in Japan 的哦。你若看无无要紧，你爱甲头家讲，我要买日本制。啊，若无我要摕来甲你换。吼、哦，拢安尼甲交代。啊，我大家去买吼，迄头家拢讲啊，无啦，这较俗啦，这就好啦。啊，但是俗物真正无好货。像我讲的，你若买买电器，你敢敢买中国的？迄电视安尼插落，我烧起来，中国制。啊，逐项那电器吼，电器你若买中国制，你包死的。吼、哦，因为第一无保障。啊，你若讲到手机，你敢敢买中国制？吼、哦，听讲迄中国制吼，因迄念是用迄三秒胶吼，就是快干那个念念的就好啊。真侪拢乌白用乌白做，啊，逐项吼安尼混来混去，所以。咱那为着明明这遮尼歹物件，但是呐，每一届讲着讲啊，我要买日本制，我就是变做啥物货，变糟糕啊！啊，这顶我甲你治咧，你都永远烫也袂掉。所以，技术家讲，咱是足可惜的。你捌听过日本原装进口无？捌吧？伫咱台湾买物件，人啊头家拢会甲你讲，哎、欸，这吼。日本原装进口的，啊，你会讲哦好，这好，啊，卖讲日本无来，用啊，这美国原装进口的，好啊么？你嘛买，吼、哦，啊这瑞士原装进口的，这德国原装进口的，但是若甲你讲，这中国原装进口的，你话查讲中国也着原装哦，吼、哦，中国就甲单造出怪就好啊，那着原装，伊着单怪就好啊，吼、哦，所以这就是变作讲，咱已经。为着这个物件，咱生活甲这个事实冲突，啊，毋过咱也无去甲要紧，
咱敢是糟糕，唔是？咱应该爱向欧美国家来学习。啊，有个人就讲啊，你就是吼、哦，想要做美国人，想要做日本人，想要做什么人？其实台湾就一种人，就台湾人。好、哦，这个是咱爱去，唔好讲安尼，人咧讲啥，咱就是对人做啥。好、哦，过来，国际无法度甲恁援助哦，这古早古早。咱大概若听到讲，台湾若要独立，国际无人要插你。吼、哦，啊，佫讲到一点讲，台湾，恁若家己无去甲中国连做伙，较早我会记得囡仔毋是讲安尼，我会记得囡仔伫小学生咧读册时阵，拢甲咱讲，咱要反攻大陆哦，啊要解救大陆同胞，啊佫来就是要安怎，吼、哦，讲讲足济，但是。每一届搁较大汉，当我读高中的时阵，讲奇怪，咱啥当代志拢爱参考中国。伊讲，咱若无对着中国概念做伙，咱会变作国际无人甲咱援助。请问中国敢捌甲咱援助过啥？咱看伊四川大地震，安尼轻轻遐侪钱甲弹予伊，你敢知伫中国咱九二大地震，伊甲咱做啥物工课？拢无对，尤其佮因个电台，一个查某囡仔十七岁学生，伊对着咱九二大地震讲迄句话，我真正是会用个哭出来佮佩服。伊讲台湾啊，会发生这种灾难啊，是罪有应得啊！我操嘛，迄啊因迄四川迄毋知要讲做啥物，吼、哦！但是。咱伫族群内底，人甲人之间，敢会使用安尼来做即个分化？是安怎一讲咱的时阵，咱拢袂去甲谴责，但是咱另外甲安尼甲插一下，伊就干干叫。这就是中国的个性。那中国人的个性，咧做物件，不管伊的物件产品，我会记哩。我那朋友较早，吼、哦，因为我伫即个起厝的建筑内底。拢去捌足侪建筑个材料，结果人迄一个马桶吼，迄马桶，人讲哦，你看这德国做个，德国做个马桶吼，拢是科技个，拢科技个哦。爱科技吼，因为德国就讲究科技个，啊，毋过德国科技迄个马桶，迄若一做装过来，听讲爱5万外，一个马桶用5万外，啊，结果。伊讲无要紧，你若用到中国的同款功能较俗，10万块就有啊。啊，结果咧，哦，大家想讲好啦，无用10万块平平啊，要放屎放尿尔，敢着用甲遐好？吼、哦，啊平平伊嘛，甲你自动清洗啥拢有，吼、哦，你用完伊，佮甲你烘好打，佮甲你用较好，安尼，结果吼、哦，结果。即争论尔，中国坐哦，过当讲迄厝主就来咧反映讲，哎，你到底袂使哩呢？我讲是安怎？伊讲哦，即足奇怪，人是咱若上完厕所，是毋伊会甲咱转水清洗吼、哦？结果伊啊单规包甲字咧拢袂清洗，啊，结果起来看讲奇怪，那袂转水，啊，甲看咧才转出来，倒病，吼、哦。这就是中国者哦，伊讲安那拢安呢，啊，嘛有迄做迄啥物，人迄欧美个国家人因做出来迄个马桶吼，拢佫有彩绘哦，真水哦。啊，中国嘛讲有，迄一座嘛无俗哦，几啊万。啊，毋过那中国者，迄人迄彩绘是侪嘞，啊，心情真爽快吼、哦，啊，互你对啊真享受。啊，毋过。平平要坐迄彩绘，那就一定爱买啥物遐好诶，迄画遐水就无效。结果去买着中国坐，伊嘛那坐那形象，结果爬起来时阵，迄印迄怎印伫脚，印伫个屁股粘起来，彩绘怎粘伫胸骨？哇，这就是中国。吼、哦，过来，咱看到，这个嘛是影响着咱接政权的头壳，咱无法度去。免提这个惊吓，那就讲国际那无甲咱援助，伊讲咱台湾是一个国际孤儿，我、哦、这唔对哦。
恁感觉讲全世界孤儿敢是无好？命孤儿敢是孤单？敢是可怜？唔是。咱吼，大概若咧看电视吼，若咧介绍讲这就是孤儿的时阵，迄电视拢会做这个囡仔足可怜的，对不？啊，毋过我一届看到阮迄班的同学，迄老师安尼甲叫起来，因爸爸是已经过身呢。伊讲，这位同学已经是孤儿，伊要妈妈那是孤儿，吼、哦。啊，伊就讲，这个孤儿吼、哦、很可怜。大家要跟他有爱，我感觉讲这话无啥对。孤儿是无爸母尔，但是孤儿唔是无朋友哦。好，孤儿唔是无朋友。咱伫台湾的国际地位内底，你甲看讲孤儿是无爸母，但是伊唔是无朋友。按古咱拢会惊讲哦，孤儿真做国际孤儿真恐怖。但是你有看过中华民国逐间来咧南宋？吼、哦，当1979年，迄年，咱拢有听到中美断交。啊，断交了后，咱就开始报真侪新闻。迄新闻内底拢安那报？哦，迄报的内底就哦，啥物国甲咱断交，美国断交，中国断吼，啥物断交，日本断交，倒位断交，倒位断交，念念念念几下个。啊，结果，即马，迄、那个主席吼。就真欢喜，阮的校长啊，就问讲啊，我们台湾太可怜了，这么多的国家跟我们断交，来来来，我们听听好消息，我们台湾有跟哪些国家建交？结果迄个同学提起来，跟他念一个，第一个土瓦卢，啊校长个弟啊，啊接着呢，无啊，跟他一个跟咱建交，啊迄、那个建交土瓦卢伫倒位？迄校长佫讲吼。你去迄青的所在，迄地图甲掀开吼，为青的所在找较紧。安就是伫太平洋，唔知倒位啊，土瓦卢。咱的建交就是加这个尔。啊，这种的物件，敢是真做咱真迄个惊吓的代志，请大家注意，国际袂甲咱援助，是看咱家己的个性。我相信台湾人，你若骨气。台湾人乃当团结，我相信国际唔敢甲咱看轻，是咱家己看轻家己了后，咱会出国去了后，咱会变作讲啊，我就是小小国家，吼、哦、啊，我这国家啊，无你看像迄保留，迄、那个国家差不多偌大，台北市的大，无遐大，但是人因行出去，人因摕到因的，像咱因行路会使安尼打头，因的护照是正常的国家。简单讲，你若看到迄个屏东琉球、小琉球迄个所在，迄大概呢处理吼，我常常听到人家咧讲讲，咱这土地比人比迄保留嘛大几倍，但是吼，更若出代志，拢总爱去请保留的外交来替咱解决代志。啊，每一届伊若批准要处理吼，批准要晒出去，伊拢会甲你检查，检查讲啊，车辆牌有挂无啊？啥物会有挂无？一定甲你检查这个车辆牌有挂起哩无？结果遐渔民拢讲，这比掉内衫内裤较无效。吼、哦，你敢知遐土匪吼，若看到这车辆旗啊挂起来吼，迄、哦、晒出去吼、哦，哦，伊就知讲啊，这会使抢。伊就知哦，伊拢甲你做记录讲啊，这种会使抢，抢拢无要紧，免负责任，伊无法度。吼、哦，啊，你甲吊一个内衫起哩吼。哦带一个外套去吊起，伊个远看讲，啊，这唔来打一个国家，唔好乌白来，要靠好。这就是国际内底，予咱产生惊吓，咱会变作咱唔知要安怎。但是，请咱大家相信咱家己，台湾绝对唔是国际孤儿，台湾这块土地是非常安全。过来，咱卖惊这项危害安定，吼、哦，伊讲咱来去主张。独立啦，是啥物货吼？也是讲，甲台湾地位、甲中国无关系。咱也去讲讲啊，台湾，咱应该有这个经验啦吼。每一届，咱也去讲讲，咱台湾民政府讲了，拢会得到一个答案，拢会甲你问讲，对啦，你讲这足好诶，啊，请问中国敢袂？有诶，佫甲你讲较紧诶，
强匪也敢卖。啊，咱会想讲奇怪，我要卖厝，甲隔壁啥关系？恁的装潢敢着请教恁隔壁？征求伊的同意，唔免。好，但是咱拢受着这个讲，你若无，你若主张落去甲中国做切割了后，你会变作危害安定。哦，这些是爱大家爱清楚。咱会记哩，台湾经济起飞的时阵，甲中国较有关系。迄时阵，咱拢甲伊咧反共反共，结果你看咱的经济敢有较歹？嘛无。啊，最近听讲已经有较好啊。咱的学生毕业，一个月赚无两万，赚无一万，有的人根本就歹赚。台湾的经济已经为真悬的水准已经落落去，甲足低去啊！这就是中国过来，中国，你讲伊咧威胁咱的安定。今年十月七十，一个马先生伊就讲，咱台湾甲两岸的关系建立了好，台湾会更加繁荣。我讲迄敢有可能？你甲想咱为石油安尼起一公升已经起到要三十外起啊！伊家己拢讲真安定，但是你甲想，咱一家这个中国做朋友，啊，佮一个马先生做着政府了后，台湾你应用砖头啊，甲算落去超过十项，对着咱的民生产生危机，敢毋是安尼？为油开始，为传染病 H1N1， 啊，迄煮了会死人的药啊嘛，叫你去煮。啊，狂犬病，啊，过来就是三聚氰胺毒奶粉，啊，佮足济，逐项算，哇，奇怪，那自从你来了后，即个物件一直凸显出来，逐项都袂食哩，啊，当都袂当用哩，即安尼用起来，即敢无影响到咱的安宁？吼、哦，所以你甲看讲，咱台湾敢真正离开中国社会，咱就无安定，根本袂啦，因为中国。伊只有甲咱用吓，所以我大概若看到人咧甲问讲，中国伊敢袂甲咱安怎？我会甲讲，我若到壁画一只狮，啊开，要甲你咬，你会惊伊袂？是安怎那袂惊？因为迄我画，迄袂走出来。中国甲这共款，中国伊个行动、伊个做法嘛甲这共款。我看过中国吼。原地伫1995年进前，大概就讲要武力反台。咱若家己选家己的总统，伊就要用飞弹甲咱拍。哦，讲实在，迄时我嘛惊呢。我是讲，伊若甲咱拍五粒啊吼，啊台湾就拢无去啊。但是有一届机会，我去迄个日本横须贺吼，啊去看到因的第七舰队，甲因第七舰队的人。见面啊，跟你交谈，伊甲我讲，我甲问讲，咱台湾吼，阮台湾安全啊无？伊讲，你敢知影，阮一年吼第七舰队，美国第七舰队安尼为日本安尼射来射去，啊射一年啊开偌济钱？就是咧防止中国飞弹拍过来。啊，想想伊甲我讲，啊，毋过伊飞弹摆几万粒。免怎？哦，迄个指挥官嘛真好笑，伊甲我讲，来，我甲你讲，你若去捡到一粒伊拍过来枪子，啊，摕来交我领钱，吼、哦，安尼意思，敢会拍过来？根本就拍袂过来。过来，伊讲，你敢知飞弹若要拍到台湾，要安怎拍？我心也想无。咁华南会甲点了，啊，甲就走过，甲放枪连炮同款。伊讲唔是啊，迄要拍到位，爱用 GPS 定位。吼、哦，伊讲啊 GPS， 你敢知影虾米人咧管？啊，就美国咧管，都、就是因咧管。啊，所以根本中国拢用吓，迄呾位置只好，位置本事强，啊，底下讲这人高，啊，你莫歪，同款。吼、哦，所以底下，咱佫看到这个中国。伊用听讲武功真厉害，我会记哩，这囡仔我着看到时已经足奇怪。
咱若来看到中国的影片，拢有一个现象，大概武侠，大概若咧庆典吼，我会记庄卡若咧庆典，啊，就拢会放一挂迄个影片，啊，就叫船长就拢叫大家去看。啊，迄阵无啥娱乐，啊，大家就真正去看。啊，大概看吼，咱拢会足奇怪，讲哦，迄个人吼，啊，你拖脚怎跳去厝顶？我刚想讲，哦，啊，伊咧读册，毋知好足紧呢。安尼，伊要去读册都唔免坐公车呢吼，怎啊跳落去啊？吼、哦、啊！结果都是有人会对阿讲，你看中国的武功遮厉害，中国的武功就是遮尼啊牛。恁台湾有法度无？安、尼就讲这个话出来，迄个传长会讲。啊，每一个讲了，敢讲叫咱去学武功？唔是，伊个人讲，咱就是爱，吼、哦。哎，反攻大陆啦！我讲啊，这种人因着遐厉害，啊，咱免啊反攻。吼、哦，你看因，咱互咱安尼惊，这种因的武功高强，结果我才知讲，迄是用拍片拍出来。中国敢有遮厉害？无影。吼、哦、啊，用武侠片啊，甲电视剧来表示讲，哦，中国比咱台湾加真好哦。吼、哦，比咱台湾加真好。你知影因一届捷运吼，我看到迄种广告，你想迄敢会比咱较好？伊讲一个人，迄一个人因的广告啊，坐捷运吼，啊坐捷运了后讲底下会亏钱，啊底下咧学了啥物物件？阮的政府真贴真大心哦、喔，你若来坐捷运吼，啊会分亏钱互你学。哇！啊这你想这敢叫做进步？结果有一位马先生嘛，学伊哦，迄时也是有够可怜的啦。捷运到人咧会亏钱，伊佫甲咱讲，你看遮好个政府分亏钱，互咱会，啊，迄种都戆人。所以伊拢用这种来做咱的中国人，敢若拢比台湾人较好。但是我自囡仔去看武侠片，我上摆看到武侠片，武侠片的内容差不多拢共款。哦，拢是一个徒弟啊，去予迄人拍死，因老师傅，迄师傅啊，去予迄歹人拍死，啊，规世人就是落武功，啊，要来拍这个歹人，啊，若拍了，啊，就大笑三声，哈哈哈，我赢，啊，就结束啊。啊，伊拢无想后壁生活要安怎，都无想到遮。但是你有看到外国《基督山恩仇记》内底，伊所咧描写是啥物？伊所咧描写，毋是迄个仇恨的结局呢？我第一界看到这个基督山，迄个法国作家大仲马吼，伊是一个心理学家。伊咧每一界，我看到外国因迄个文学内底，因有仇恨以后，一定有一个下面的时阵。当迄个哈姆雷特王子嘛，同款啊，吼，伊甲迄个复仇啊，讲甲。开始了，伊讲对阿笑三声，讲我已经成功啊，阿爸阿母啊已经出脱啦。伊无安尼，伊甲开始，伊伫遐思考一件代志，我敢快乐。吼、哦，伊会思考安尼，包括基督山恩仇记，伊用尽所有办法，将伊较早甲伊陷害的人，拢甲报仇了后，伊嘛问一句，问家己讲，我敢快乐？敢若中国大笑三声，我成功啊！啊，你若想后壁生活过来要安怎？所以伫这个教育思想内底，予咱一直去思考看讲，咱已经造成真大唔对去啊！吼，啊，过来，咱常常拢会听到一句话：食果子爱拜树头，这个错误。你请问，食果子爱拜什么人？敢着拜？咱是爱去感激什么人？你拜树头，敢会生果子出来？无可能嘛！吼、哦，应该是农夫甲咱种植的。吼、哦，感谢讲，伊替咱付出，啊，佮你的爸母甲你养饲，敢无比这较重要？你水果生出来，敢家己会生到恁家，互你食？咱就是一直咧甲咱讲。恁的家庭内底唔通好乐，吼、哦，将感爱感激的人，甲用作一个无生命的物件，予咱去拜这个物件。
应该你该感激的是父母，你的朋友。但是伊甲咱讲，你做啥物代志爱去拜这个树头，伊无法度予咱真正了解讲，这个物件来源是对倒位来。咱安那感激，敢那也要想讲啊，这就是予咱错误决定的是啥物？古早某一个吼，送一个阿公予咱，啊，咱大拢叫阿公。啊！伊死了，咱拢讲哇惨嘛惨嘛！即马这个伟大的人物死去啊，啊，佫来咱台湾唔知要安怎？伊是啥物？民主的救星，伊就是民主的拯救世界的伟人。啊，甲你讲讲的，就是叫你爱用这个行，互你去拜树头。啊，咱就一直感觉讲，原来咱台湾有这样安定，是啥物人的功劳？草头啊！啊，实际呢，迄唔对吧？伊来遮甲咱吞大呢，这就是咱今仔日要看到种种，因为咱上了这个高级班了后，咱爱真正知影讲，台湾人爱有开始重新家己的定位。你做台湾人意义伫倒位？行到倒位就是台湾人，未改变。过来爱读起中国式的思考，唔好竞争。过来，咱爱对人人类合作。得到团队哈，爱为这合作来看到咱的团队的重要性。咱若接政权，唔是我比你比较好，嘛咪讲我赢你，我输你，啊我比你较安怎，我比你比较大，拢唔是，是咱这个团队要让咱台湾改变到什么程度，这就是阮做基台，基台讲。咱后边一个团队的服务，一个团队的做法，是予百姓会当安心，会当一个唔免过去安尼操心八百来做这个操劳啊，为着一个公所要办一个物件，啊，就爱去拜托足济人足济人，这拢唔对。所以你甲看讲，咱那咧选举的模式拢是变做啥物款？你敢问讲，你啥那要选伊？因为吼，我若选伊，啊，甲我若出代志，我会使找伊。啊，我敢问讲，啊，恁兜敢定咧出代志？咱兜毋是定定出代志，是咱若出着代志，是政府的责任。咱的团队就是要有这个义务，爱去帮咱遮的人。这就是咱做民政府官员应该爱有的条件。希望大家会当互相勉励加油。吼，今仔日咱分享上课到遮。好，谢谢大家。各位同学，请起立。